香伦阁，听说你昨天约会了？是啊。怎么了？没精打采的，进展如何？输了。输了？怎么回事？输了多少？很多。铁蛋哥，什么声音？有声音吗？这不是吗？哦，青蛙。怎么会有青蛙叫呢？你家养青蛙的？哎，泡你那么久，蝌蚪们都长大了。阿狗，如果有一天我把你老婆睡了，我们还算不算兄弟？不算。那算什么？那算扯平了。姐姐，怎么了？怎么哭了？昨天我睡在你卧室，姐夫以为我是你，就把我那个了。那你怎么不叫啊？太快了，咬个来不及叫啊。小冷哥，问你个问题。什么事啊，翠花？为什么你们男人接我的时候都喜欢摸咪咪？总得找个借口吧，直接摸咪咪不太好吧？你他妈居然摸咪咪。